这个组是第5组，我们有11位代表，昨天下午，他们来自中国、美国、英国、日本还有泰国的学者，涉及到中美关系、中非关系、中日关系，涉及到很多重要的问题，南海问题、东海问题等等。那么主题是亚太领海领土主权争议，历史与法律视角，还有管控和解决亚太海洋争议方法和路径。那么这么几个方面，第一个关于南海问题，南海问题里面涉及到几个具体的问题。第一个呢是中非南海仲裁案，这个里面谈到这么几个问题，因为中非仲裁案的实质是领土主权和海洋管辖权争议。另外，菲律宾提交的诉讼状里面涉及到的菲律宾的14类大的诉求，那么作为进行了分析，主要是九段线的法律地位，另外一些海洋地物是否拥有领海，是否拥有专属经济区等等。第二个呢，涉及到仲裁庭对此案是否有管辖权问题。这个发言学者认为，仲裁庭在这个问题上是没有管辖权的，而且此案呢对仲裁庭来讲是没有可受理性。再一个呢，学者呢又分析了中非仲裁案最终的裁决结果，如果中国胜诉了是一个什么结果？如果菲律宾胜诉了又是什么结果？作为进行分析。那么，本人要补充说明的一点是这样的，因为仲裁庭在7月份已经举行了就仲裁庭对此案是否有管辖权的庭审，7月18号和13号已经结束了。那么按照仲裁庭的程序规则，本月或者下个月仲裁庭就会做出管辖权的裁决。从上个礼拜我们在台北开会的分析来看，那么仲裁庭可能对此案会做出有管辖权的裁决。那么有管辖权，那就意味着仲裁庭就进入实体审议阶段，可能会在明年的上半年前后做出最终的裁决。第二个问题关于南海的航行制度，那么学者介绍了中国有关国内的有关涉及到航行制度的国内立法，另外有关联合国海洋法公约涉及到的航行制度。那么中美两国在海洋，尤其是在南海地区关于航行制度的实践，另外中美两国对于航行自由理解上的差异。第三个问题关于南海问题，我们昨天下午涉及到的是南海断续性的问题，应该说是这是整个南海问题的核心。那么关于断续性，有美国学者就提出认为，需要中国尽快澄清九段线的法律地位。另外还有中国学者分析了美国今年5月份提交的中国海洋界限中国的海洋主张，一份研究报告是认为，那么中国在南海，除了享有主权之外，还享有非主权的其他权利。因为联合国海洋法公约并没有对历史性权利和其他相关这个权利做出定义，所以公约不能涵盖所有的习惯国际法，也不能替代由一般国际法规定的历史性权利并得出结论。所以中国学者认为，那么南海断续线或者九段线作为中国在南海的岛屿及其附近海域的这个主权主张，应该说可以被国际社会所接受。同时呢，认为九段线呢也很好地表现了历史性权利，不仅仅是主权，因为中国的实践已经证明了这种权利的存在。
另外还有美国学者昨天在会上也认为中国现在是宣布南海断续性是中国历史性权利性的最佳时机。这是关于南海。第二个问题呢，关于东海问题，因为昨天我们这个组里还有来自日本的2位学者，那么谈到了日本和美国的防卫合作问题，尤其是日美防务领域的互通对接问题，以及新通过的日本安保法案日本学者认为这个刚刚通过的，因为昨天下午时间有限，他没有来得及详细删除，但是在他提交会议的论文里面涉及到他认为这个新通过的安保法在日本众议院9月19号最终得以通过，但是呢引起国内民众广泛抗议或者反对，那么说明这个新的安全立法并不是受到全体国民的欢迎，同时呢也破坏了日本民众基于和平宪法对和平的渴望。另外他也介绍了日本在海洋安全领域面临的一些挑战，那么他讲了3个区域：灰色区域、低力度的冲突高强度的冲突等等另外呢强调了这个安倍的安保政策主要是包含3个方面，第一呢是领土防御，第二呢是强化联盟管理，第三呢是参与全球治理。另外还有日本学者也介绍了战后日本这个社会的转向，同时呢也指出日本应该摆脱不负责任的一国的和平主义，同时阐述了日本的东亚海洋安全观和亚洲思维。第3个方面我们涉及到的主要是关于亚洲和平、中国和世界的关系问题。那么美国学者认为21世纪对全球是一个通情繁荣有体现包括国际法在内的所有的重要规则和规范的体系，美国帮助维护这个体系，并且继续与盟国和来自各地的世界各地的伙伴进行合作。那么在这个体系当中，中国无疑成了一个最主要的有影响的利益相关者。中国作为一个陆地大国和新兴的海洋大国，那么为全球共享资源，必须要注意或者坚持这么几个原则。第一，所有的国际水域和空域都是全球公共资源的一部分，是所有国家进行通行和贸易所来的基础，所依赖的基础。第二呢，世界上的海洋和空域必须根据当时的国际法律原则使用和管理。第三，非法律手段将会限制或者阻止对资源的有效使用和管理，必须避免。第四呢，中美已经就海空这个接触和交流机制交换了意见，并且呢，习近平主席方面的时候签署了这个实施条例。那么继续进行实质性的互动将是非常重要和有益的。另外呢，会上的这个泰国学者是作为泰国亚洲和平调解委员会副主席，也是他的前外交部长和副总理，那么苏拉吉先生发的一篇文章。他在这篇提交会议的文章里面呢，他建议，他认为当前呢，南海存在着各种潜在合作的区域，比如说对领域资源的合作的某种机制的建立。另外呢，对近海淡水化合物资源联合开发和管理和保护。另外，这个和平调解委员会呢，将继续和南海争议各方保持接触，通过这个温和外交来帮助减缓南海的紧张事态。另外还有学者，主要我们这个来自南京大学中美中心的这个阿野教授，在会上他提出的建议，他认为，东盟已经在冲突预警、危机管理机制方面已经做出了显著的进步，可以用来处理东盟
国家之间的领土争端。他认为呢，中国对硬实力的信心，需要通过软实力的平衡，来谋求中国的大国地位。同时呢，他认为由于中国和东盟在资源联合开发上均循不同的道路，在南海问题上很难找到一个折中的方案，谋求朴实、可理解、合作的可持续的安全。他认为可行的道路就是组织多国在南海进行地质调查，来阐明南海地区碳水化合物资源的存在，那么在哪些地区，这样对中国的决策者和那些对南海抱有过多期望的中国民众，那么将是有好处的。再一个呢，就是还有学者谈到了关于“一带一路”和南海问题。那么学者认为，“一带一路”存在几个方面的风险，一个是政治风险，第二个安全风险，第三个呢经济风险。他认为要规避南海合作中的可能的风险，应该注意几个关键因素，一是加强政府之间的沟通。第二呢，要落实南海行为宣言的精神和合作机制，那么来构建欧海统筹，那么南海交流的新的格局。我的感受是，这一次南京论坛这一次利用咱们南京大学南海研究系统创新这个平台，邀请了来自国内外的一些重要影响的学者。因为昨天我们只参加了我们第5组的讨论，后来我又听到一些其他学者参与的其他组的讨论，再从前面几位的交流情况来看，我觉得这一次南京论坛取得了很成功，另外取得的一些学术研究成果，我觉得也对我们的决策会产生积极而重要的影响。今天我们来自外交部的几位同行也在座，所以作为系统创新中心的一员，我也对本次论坛取得的成绩成功召开表示祝贺，也对韩国教育财团基金会对本次论坛给予的资助表示感谢，谢谢。